好，来继续来看这个含3肉精的美国猪肉，每年的元旦要开放进口，就今日流入去学校，中央来下令，学校的营养午餐未来一定拢要用国产肉。但是帮学校来做营养午餐的业者讲，安尼一来成本提悬咯，希望政府会当增加补贴。农委会回应讲，并无要求业者所有食材拢要有产销的履历，只要有合格标章就会当咯。啊，营养午餐的这个经费方面补助偌济，拜六会来检讨。囡仔食排骨食甲真欢喜，这个排骨一定要台湾的。炒饭内面的火腿嘛是要台湾的。明年1月7开放美国猪肉进口，因为袂使入到学校囡仔的喙，因为政府规定讲学校营养午餐敢会使食到国产猪肉甲鸡肉。后盖每一盘捧出来，卤鸡肉爱台湾的，汤内面的贡丸嘛爱台湾的，炒青菜爱有机的，其他爱搁非基因改造的。台北市一顿营养午餐收差不多50块，婚姻券敢若20几块，所以讲一个人一顿补助3块半，要囡仔食好，也毋过生理人敢挡会掉。团膳业者是需要有合理的价格，以目前在台北市来讲，一个鸡腿饭都要110块了，一个排骨饭都要80、90块了。去哪里去吃营养午餐？像中南部的营养午餐，还有那30几块的营养午餐，对，大家都说团膳就是薄利多销嘛，所以薄利多销这个紧箍咒套在团膳业者的头上，其实就是食安风险不断。都已经无利顺啊，佫听讲要求业者为青到加工食品，拢要有产销的履历，安尼敢做到？我们的定调也是不一定要产销履历的，产销履历也可以 ，CS 也可以，有机也可以 ，QR code 也可以。最基本的就是要是国产的啦。农委会明仔载会甲团膳业者伫咧中部开会讨论，初步规划用国产猪肉甲鸡肉，就纳入这个奖励补助。啊，要补助偌济，爱阁讨论。要安怎好，这学生囡仔食了会安心，需要好好啊研究。